石雕之乡定窑故里，这一石一瓷是曲阳的两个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，它们带动了全县近五分之一的人就业，还培养了一大批青年手艺人。河北新闻联播报道，咱们省在推进乡村全面振兴上迈出新步伐，实现新突破。曲阳就是非遗助力乡村振兴的一个典型。曲阳的非遗不光数量多、质量好，还不断寻求创新。这不，中国工艺美术大师高英坡就把定瓷和雕刻两项非遗嫁接了。雕刻不在石头上进行，而是在定瓷的坯体上进行。原本刻在大块石头上的雕刻艺术，变成小巧精美的工艺品，走进了千家万户。这件作品呢叫四瑞吉祥。在传统的这个茶器的这个器型上啊，一般的情况下就是一把壶，是一个光面的壶，是吧，大家常用的。那么我这个呢，我们把很精美的雕刻艺术做到了这个雕刻底，做到这把壶的上边。那么我们使用起来呢也非常的舒适好用。混搭后的作品让人眼前一亮，关键就在瓷器上的文案里。它们最大的特点就是高浮雕，凸出来的图案使作品极具东西方美学，不仅获奖无数，还收获大批窑粉，处处显出高超的技艺。手艺好，但手艺可难。为了培养带动更多的青年人加入非遗传承队伍，曲阳与全国知名美院开展校企合作，还邀请专家教授共同举办雕塑人才研修班。从2019年开始，研修班已经举办了46期，培养了600多人。通过不断举办雕塑大赛、技能培训等方式，越来越多的曲阳年轻人加入了非遗队伍，也让非遗焕发出更加持久而崭新的生命力。